好，为了欢庆4月4号即将到来的儿童节，吉安乡长游淑珍在26号亲自走访化仁国小妇幼以及综合幼儿园，除了陪同孩子们唱跳学习之外呢，也送上了今年的礼物儿童书，鼓励孩子们养成阅读习惯，并在其中摄取汉号的知识以及人文素养。为了欢庆儿童节，吉安乡长游淑珍26号上午亲自走访化仁国小附设幼儿园及私立综合幼儿园，除了陪同孩子们唱跳学习，也特别送给每位孩子童书绘本。所有的小朋友健健康康，平平安安，快快乐乐。在儿童节前夕，吉安乡公所带来满满的祝福，还有阅读的好礼。每一本绘本，每一个创意，每一个故事，深入到家庭里面，带来的是亲子的融合教育跟亲子的爱和阅读。我们相信接近1800位的幼儿园的孩子，无论私立幼儿园或者是公立的国小幼儿园以及吉安乡立幼儿园，通通满载着学习的一个快乐跟幸福。每一位都是我们的至宝，希望在我们不管是乐高游戏感官学习的氛围里面，也要带来视觉创意感官的一个刺激，也透过了阅读培养良好的阅读习惯，更能在书中找寻到更宽广的知识和不同的人文。我们希望吉安乡的孩子赢在起跑点上。每年一到儿童节，不分公私立幼儿园，公所都会前往发送品鉴优良的绘本故事书给每位学童，引导透过阅读带来更多知识与正能量，让孩子们走入创新与突破，并养成阅读习惯，在其中汲取浩瀚知识与人文素质。记者徐立勤，吉安乡报道。